4月20日是鹿晗28岁生日，女友关晓彤在0点准时送上甜蜜祝福。哎呀妈，生日啦，生日快乐！照片中，鹿晗身穿粉色条纹衫，扎着苹果头，十分帅气。鹿晗还竟然当着网友的面在评论区里自嘲说：“不愧为村口美丽的二丫呀！”网友们却表示，这是一记分量十足的甜蜜暴击呀！还是鹿晗跟关晓彤在一起以来首次秀恩爱，真是羡煞人也。随后，跑男团成员邓超、陈赫、李晨、王祖蓝、郑恺等也纷纷送上生日祝福，还放出一起过生日的照片。这也是首次跑男大家庭为他庆祝这个富有纪念意义的28岁生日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